富里乡民代表会定期大会上，代表杜基摩针对明里大桥临时通行变道工程向公所质询进度，而公所则是回应月底，也就是31号将会开放通行，还给居民安全又便利的道路。富里乡民代表会定期大会上，代表杜基摩针对明里大桥临时通行变道工程向公所质询进度，并表示因为明里大桥工程耗时，所以这条临时大桥重要道路工程的完成将为当地居民提供更安全便捷的交通便道。要我们就明里就是下线了，下线了就到现在便桥到现在才要通车嘛，当时要通车。伊讲较侪人拄着我，伊讲问，你去明里，你去平桥，你做啥物代表？遐个久啊，迄桥拢无通无迄落安尼啦吼。就是讲即款个吼，毛滴讲啊，乡长啊，拢安怎安尼啊，无咧用安尼啦，伊较顺利甲伊讲啦。目前的复建工程都是按计划进行，对于保障当地农民的日常巡田，水非常重要，而乡长特别重视农民权益以及安全的保障，所以月底也就是31号将会开放通行，还给居民安全又便利的道路。明底明天的这个便道，大约下午1:30，明天中午1:30，要跟那个谁啊，要跟那个花莲县政府建设处的水利科这边啊，来做一个交接。几乎应该是完成了，就是做一个交接，以后这个管理的权责要就管理的部分移到我们乡公所来做一个管理。另外，江东城表示，富里乡各项重大工程为了保障并提升乡内基础设施，公所会确保每一项公共工程都能按时完成，以提高乡亲的生活品质。记者高双双富里乡采访报道。